好，大家好，我叫伊丽布，然后我今天要报的是一个是蟹肉盟野生馆王，那就是说蟹肉盟他们之前原本草根论坛的纪录片面长这样子嘛，那就是为了要帮他们做就是可以分类浏览的记录，所以之前就做了野生的记录页面，然后想说既然就都已经做了的话，就把这个网站做完，所以就是现在就是要把这个野生官网的首页补完，目前只有这样子，然后它要使用的内容就是官方的官网的内容，然后就是要把这些东西然后搬到就是这个空空的野生官网上。那我们希望是说像这边上面有一个那个 image slider， 然后希望这里的资料是可以从那个 Google Spreadsheet 的 API 过来，那这样就是我们做完这个东西以后，就是要更新的部分 NGO 的伙伴他们就可以直接就是编辑那个 Google Spreadsheet。那所以说这个 project 要真的人是就是 web designer 还有就是前端工程师的，然后目前这 project 使用的工具就是有用 JAX SAS 跟 Semantic UI， 但是如果你没有用这些工具的话，就纯其他工具也 OK， 就是单独的首页哪页就是可以跟其他页面独立这样。那我们的授权是 MT， 那如果是那个蟹肉盟他们提供的资料会 CC by ND 这样，因为他们有些论述资料，所以可能就是不方便改作。然后再来就是野生部落格，就是他们本来就是蟹肉盟有一些关于蟹改的论述文章，那他们目前都是放在这个 Facebook， 然后在 Facebook Note 里面。那但是这边就是因为 Facebook 里面搜寻就有点然后又不能分类这样，那所以就是那个馅饼厨房的伙伴他们在找资料的时候就遇到很多困难，所以想说我们就帮他们架一个野生部落格，然后把那个资料放进去分类好，然后做完以后我们再把那个野生部落格的 ownership 再 transfer 给 NGO 伙伴他们自己管理这样，然后预计是用 Google 加的，然后要真的是 TXT 编辑，那 source code 也是如果有 source code 的话 MIT， 然后资料是也是 CC by ND。 好，就这样，谢谢。